支持与爱护，感谢大家在我们成长过程中无微不至的照顾和关怀，因为有你们的爱，让我们对未来充满希望。有一天在我们长大后，将为社会贡献，为这社会，不会辜负大家对我们的希望。谢谢叔叔阿姨，希望你们常来看我们，谢谢。你讲，哎呀，我关了，你才去工好。